虽然瑞仪九月份的合并营收降到了49亿元，月减将近一成左右，不过法人认为随着 iPad 5的零组件短缺情况逐渐缓解，预估瑞仪第四季的营收将会回升到180亿元以上。另外，后续在 iPad Mini 的备货动能的带动之下，看好瑞仪明年第一季渴望维持向上成长的格局。